梁咏琪是中国香港流行女歌手、演员。2011年10月，梁咏琪与西班牙男友举行了婚礼。日前，梁咏琪内地经纪公司曝光了一组梁咏琪再披婚纱的大片，从中式红色旗袍过渡到西式白色抹胸纱裙，梁咏琪再披婚纱做新娘，精心装扮，吸睛度十足。天涯是我的爱，年年的青山脚下花正开，什么样的节奏是最呀最摇摆，什么样的歌声才是最开怀，弯弯的河水从天上来，又像那万紫千红一人海，哗啦啦的歌谣是我们的期待，一路边走边唱才是最自在，我们要唱就要唱得最痛快。娱乐新闻，